电报私密群采集群成员过滤聊天记录。看这一个视频就够了。本视频还会为你演示采集群链接并过滤关键词。首先，我们需要打开 Geeks 软件的采集群链接模块，这里可以选择采集的语言，还可以过滤关键词。比如，我们来设置外围修车币圈盘口，然后来采集一下相关的群链接。采集到的内容在软件根目录 Data Export 文件夹。我们来打开看一下，有公开群，也有隐藏了成员的私密群。那么隐藏的成员能否被采集呢？答案是可以的。接下来为你演示。首先来到 Geeks 软件的采集群成员模块，然后设置我们采集到的私密群。这里可以选择获取用户的详细信息，可以获取上线时间、手机号码、用户名、简介等等，还可以设置过滤聊天内容、活跃用户等等。我们来采集一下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打开看一下，在群里搜索采集到的用户名，可以看到他聊过的内容，非常方便快捷地采集到我们的客户数据，然后就是把他们转换为自己的客户了。下个视频我们来教你如何转化。